他本来呼吸就是很轻微，可是到后期就越来越严重。然后因为身边刚好有朋友就是有这个睡眠呼吸中止症的状况，然后可能有跟我讲一些症状，就是他那个睡眠呼吸中止症的指数就是有符合那个症状，对，所以就是有佩戴那个机器。就是他的睡眠品质有被改善，然后他的原本血压指数不正常，也就是变得比较正常，就是比较平稳。然后我自己本身就是睡眠品质也变得很好，就是可以比较一觉到天亮，不会因为睡，然后中间被他的呼吸声打断。信昌生技，您的健康睡眠专家。